觉得其他所有的困难对于我来说都是可以解决的，都不成问题的，因为最重要的东西我已经找回来了。我记得那个时候我第一次去，香港去看他嘛，就他马上要过生日了，就我们射雕剧组的导演那些都他们都在香港，然后我就去了，然后在路上看着就说，娜娜，你答应我说待会儿看到胡歌的时候，你不要表现出就是有什么难过或者是不舒服的。检查他的伤口的感觉，然后我就进门的时候，我永远记得进门之前，我吸了一口气。其实我觉得可以，没有什么大不了的。我进去一看，他那个时候这边也都是疤都没好，然后这儿也包着的，然后自己在那个窗边，就像一个小学生一样在写些什么东西。阳光照着他站起来，我进去一看，我真的我就觉得我自己好像把控不了自己，然后我就一看见我就等了一下，然后我就想。我一定要盯住，我说哇，我说好的好快呀、啊、我就完全看不出来了，我说我觉得还是年轻呢，我上个厕所哈，我进去到厕所里面把水开打开，我就特别难过，我就在里面哭，然后我想哎我一定要忍住，然后我就出去，我跟他聊天，然后我都感觉其实护士啊那些都很喜欢他，也很给他说话都很注意，我就出去说，哈，胡哥，你这最近开心吗？然后啊，好多那个胡歌歌倩写的鼓励的话都贴在那个病房里面，啊，他很开心。哎，娜娜，我怎么觉得你其实漂亮些了？哈，当然了，你天天面对自己这张脸，当然开心了。哦，你当然觉得我好看了。我说完以后，我就定住了，你知道吗？然后我就看凯瑞，我好像他来救我，凯瑞正在拿东西，手也定住了，完了。我就看了胡歌哈哈哈哈大笑，他其实想要的反而是这个，他大笑，他说太爽了，他说好久没有人这样就是说个实话，就说个实话了，他说你就这样说啊就很好啊，就是对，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好像他们不知道该说些什么，有一些就是对他们怕伤害我，但是又很关心我，我那时候经常跟自己说一句话，就是我不希望我的人生因为这件事情而走下坡路，我希望是因为这件事情我能够有一个飞跃，我希望这件事情对于我来说从长远的意义上来说是积极的，是好的。我觉得他在香港崩溃的就是他知道缅的事情的时候，那是让他觉得自己的就是坚强和一下就崩溃了，应该是那件事情。他是去那个借 Karen 的手机用，然后看到那个一条关于缅的一条短信息，然后才第一次知道这个事。因为当时 Karen 瞒他，我们是理解的，因为那个时候他的伤情、他的情绪状况，我觉得他是受不了这个打击的。当时 Karen 也很担心他的眼睛，因为他不能哭，所以一直瞒着他。我当时印象最深的就是胡歌写他知道这件事情，他就把自己锁到卫生间里面，他就死不开门，凯瑞怎么敲门他就不开，他有一句话我觉得一打开门就意味着要去面对这个现实，要去接受这个事实。我不相信，就是我当时是一开始是我选择不相信，你在那一刻你会觉得怎么之前的那几天那么不真实，好像是在做梦一样，我突然之间就是一场梦醒了。而且最让我不能接受的就是当别人都在为了张冕的这个事情在奔波的时候，我就像一个完全没事的人一样，还在那里嘻嘻哈哈的开玩笑，大家都把我保护起来，当一个小孩一样的把我保护起来了。但是我觉得我应该作为车祸的当事人，我也应该去做一点什么事情。我当时我就觉得我应该怎么样来说，然后我就记得我发了很长一篇信息，我说相信缅他是希望你快乐的，他最喜欢笑，当你笑的时候，当我们微笑，当我们快乐的时候，我们是离他最近的，他也会一直在我们身边。我发了很长的信息，这张照片就是他们在，这是在蒙古吧？对，在蒙古。然后中间的这个就是缅，
这么说吧，她是一个就像一个天使一样的女孩，我没有见过她另外一个表情，她永远是笑着的，而且特别能干。那勉平时她在我们面前就是完全的没有什么心事，没有什么烦恼，她就是一个快乐的天使。所以我觉得就把这些欢笑和这些最快乐的事情和勉都留在我们自己的记忆里面，他一直都在我们身边，只要我们让自己更加快乐。一场车毁人亡的灾祸让一直顺风顺水的胡歌开始品味命运的磨难与坎坷。如果没有突降的车祸，胡歌的故事也许会缺乏某种动人的力量；如果没有顺风顺水的走红，也无法反衬人生的起落无常，无法凸显胡歌那动人的生命本质。一场突如其来的车祸事件也让他更加深刻地体会到了无数的关爱一直深深地包围在他的身边，朋友的深情问候，粉丝各种方式的祝福，都让他更坚强地面对眼前的一切困难。而更让胡歌感动的是，《射雕英雄传》剧组坚决表示不会更换男主角，而是全组停工，耐心等待他伤愈重返剧组。那一刻，胡歌的内心充满了力量，信念会创造奇迹，因为有那么多人在陪伴着他共度难关，在等待着他的坚强归来。本来停了这么长的时间，剧组跟金庸先生关于《射雕英雄传》的版权其实已经到期了，但是金庸先生知道了胡歌的情况之后非常非常的支持他，然后说不，这个版权我还是要交给06版的《射雕》，而且是免费的延长给他们拍摄的时间。而且金庸先生还给胡歌亲笔提了一个字，我们今天也拿到了，来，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我觉得这些都是非常非常有侠肝义胆的人，这是他的亲笔给胡歌的题字写的，胡歌先生度过大难将有大成，继续努力终成大器，金庸。我觉得这是对胡歌非常好的一个鼓励。我以前可能扮演郭靖的时候，我对他的这个人物的认识和体验不会很深刻，因为我自己的经历太顺利了。那郭靖身上，我觉得他是从一个懵懂的少年成长为到最后成长为一代大侠，那他是经历了很多磨难。那如果现在的我来跟这个角色来做比较的话，我觉得应该会有更多的共鸣。我最深的